迦南诗歌第566首，关上窗。关上窗可以拒绝风，关上门可以拒绝人，可我却无法拒绝你的爱。长阔高深，长阔高深，飞到海极你在那里，到阴间下榻你也在那里，成为小草，融进满山的绿，你一样找到，让我心归你。哦，主，你爱真稀奇，像我这样，你竟不丢弃。哦，主，你爱何等稀奇，直到我苏醒，全心归你。关上窗可以拒绝风，关上门可以拒绝人，可我却无法拒绝你的爱。长阔高深，长阔高深，飞到海景你在哪里，阴间下榻你也在那里，成为小草，融进满山的绿，你一样找到，让我心归你。哦，主，你爱真稀奇，像我这样你竟不丢弃。哦，主，何等稀奇，直到我苏醒，全心归你。让我们一起读圣经，诗篇139篇8-10节。我若升到天上，你在那里；我若在阴间下榻，你也在那里；我若展开清晨的翅膀，飞到海极居住，就是在那里，你的手必引导我，你的右手也必扶持我。诗篇94篇14节。因为耶和华必不丢弃他的百姓，也不离弃他的产业。参考圣经以弗所书3:18。迦南之音，不要拒绝主爱，主爱无处不在。主题：神的爱。让我们一起祷告。主啊，我不能拒绝你的爱。你的爱长阔高深，不可测度。主啊，感谢你对我的爱，感谢你不丢弃我。我要全心归向你。阿门。